Respect 狗哥，我说的都是 real talk。Respect 狗哥，我说的都是 real talk， 都是真心话。我希望你认真听。我是谁？ Okay？戴哥代言，对不起，我刚才紧张，我承认。我跟你说个事儿，兄弟，我跟你不一样。我睡过录音棚的地板，也住了8平米的房。我不听妈妈的意见开始闯，没错。你看我胡言乱语，想你的赞许，也想转笔写真实的街头暗语。当眼泪泛起，看一路千丝万缕，也想有天能在万人之上呼风唤雨。要你的链子你给吗？老子告同学他们偷了是伪装，臭虫的德行人别嫌我嘴套。哎妈，土三王的闭嘴呀，我了你废了我抱着呀。我不想再住没有暖气的房子。 No, it's a pity I gave myself. Yeah, 我跟我的 squad 一样。哎，想让我地忘 hip hop， 我宁愿放弃疗伤。哎，身上有一股很顶的劲儿，很像以前的我。对你周围的人抱有敬意 ，respect。把盖的名字叫错了 ，cool。我当时有点紧张，然后简单的紧张就导致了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。我一张口，我第一句话，我说：“狗哥你好。”谢天谢地，就是盖爷。给我们链子了，挺高兴的。只要是顶的、有力的、血气方刚的、有欲望的，我都会给他们抛出橄榄枝吧。